Hello，姨姨们好，今天吃赫尔曼新春兔子奶酪，连续爆2罐。天热，肉冻都成肉汤了。2023年的新春限定了，现在清仓价好便宜，好丝滑的脱罐。呜哩呜哩奶酪兔，奶酪兔罐配奶酪兔汤，湿润的质地压得很轻松。网上对这款式口信褒贬不一，我家吃的还行，没有爱吃到光盘。他们爱吃的罐头，第2天盘子会非常的干净。毛雾兔排，朋友家不吃，送给我。我家也吃的一般，没有他家草莓鸡好吃。